去年诞生的英国王室小公主夏绿蒂在今天满周岁了，而在她的生日之前，她的母亲英国剑桥公爵夫人凯特王妃提前公开她为爱女拍摄的四张生活照。不管是身穿粉红色洋装坐在地上发呆，还是系着蓝色蝴蝶结对着镜头嘟嘴，照片中的夏绿蒂露出可爱萌样，秀气程度有几分神似她的母亲凯特王妃。除了爱女萌照引起众人关注，拥有独到时尚风格的凯特王妃登上了今年即将满100周年的英国版 Vogue 杂志6月号封面，展现她穿着轻松休闲装的一面，也反映出她对乡间的热爱。风传媒国际中心整理报道。